察觉到可能有乘客被困，他毫不犹豫地解开束缚，准备前往救援。突然，小米浮出水面，小莫立即将其救出。然而，大妈已陷入溺水窒息状态。阿彪立刻上前进行紧急救治。当众人几乎放弃希望时，大妈终于吐出一口海水，恢复了知觉。她焦急询问大爷的安危，得知大爷不幸离世后，她无法承受这个打击。机组人员提醒大家，在氧气耗尽之前，必须尽快离开此地。透过窗户观察，他们发现飞机正位于60度的斜坡之上。为了争取更多的生存机会，他们需要寻找更多的氧气。机组人员表示，飞行员在坠机时必定会发送求救信号，因此在此等待救援无疑是最佳选择。空少在舱内找到了氧气瓶，但打开一看却是空的。大妈突然想起曾坐在身旁的乘客携带了氧气瓶，于是机组人员决定冒险潜入水中寻找。经过一番努力，他成功拿到乘客的氧气瓶，但在返回途中